沙子乐队于1996年由刘东红组建，据刘东红自己说，现在是他们的第三代领导集体。1998年沙子乐队算正式成立，是一支具有北京特质、音乐风格较为独特的乐队。从精神本质上讲，他们也是新生乐队势力中最为彻底的一支。乐队成员刘东红，词曲创作主唱兼吉他，赵龙，吉他手，马凯，贝斯手，王斌，鼓手，奇缘，音响助理。当初在人们还没有为他们音乐风格做出定义时，刘东红却将自己的音乐风格定义为冷摇滚，于是中国第一支冷摇滚乐队就此诞生。沙子勇于将现实中残酷的一面呈现出来，并以自己独有的态度来阐释对利益与现实的种种观点与看法。冷一听他们的后来的个别歌曲，让我觉得这是民谣摇滚吗？但是神级别的此合曲秉性着纯正摇滚的特质，让自己更加觉得这是一支独特的摇滚乐队。尤其是他们的第一张专辑《星星落在我头上》，具有诗意的美感和对社会的反思与深刻批判，犀利尖锐的词让大家更喜欢他们的这种独特的气质。有的时候就好似是在说自己，但又不敢去苟同。当歌曲优雅的旋律出来后，那种忧伤慢慢堆积胸口，人生数实在参不透摸不着。老刘把这种感觉唱得很现实也很沉着。当听完他们的第一种专辑之后，彻底为之折服。这么优秀的乐队为何原来这么的小众呢？仔细一想，90年代末期朋克摇滚的火热，流行音乐的冲击，让这样内敛的摇滚更难被关注。但是好的音乐不会被埋没，他们也依然坚持自己的音乐风格。近些年刘东红与沙子乐队频频出席大型音乐节，还在众多的酒吧持续不断的演出，慢慢成为众多歌迷所深深热爱的独特摇滚品牌。现在的沙子乐队是目前国内最受欢迎的摇滚乐队之一，网络上对他们的评论非常非常的多，而且都是极高的评价，这与他们多年的坚持和执着是分不开的。其实他们很多经典的歌曲是听不到的，在他们的演出现场才会有机会听到。有犄角，尾巴不怎么长，浑身的小卷毛沾着几个羊粪蛋，屁股上躺了个五角星，免得我们忘了自己是谁家的羊啊。这个梦让我舒服得不得了，不但舒服得不得了，而且还感到很自信。哎呀，在这个梦里，我的小伙伴特别多，前后左右哪儿哪儿都是羊屁股，虽然有点臭，但是大伙儿挤在一起很暖和。嘿，有哥们儿他姓二，刚生了个儿子，儿子脑门上长了个三，他觉得真操蛋。再把三变成二，他得对传统负责任，于是他又找来个医生，他相信医生能包治百病。顺利得很，他们终于把三变成了和二一样的人。可是过了没几天，我们的二又变成了三。哎，我们那儿觉得很委屈，大伙儿都觉得真操蛋。
让它点燃孤寂的心灵，像烟花一样盛开，一朵接一朵。每个人都渴望永生，让生命足够漫长，能挽回所有的遗憾。每个人都想得到自由，可几乎每个人都害怕失去一个没有自由的未来。因此放弃我相信过，我怀疑过，我也曾愤怒转身离开。你陪伴我，你安慰我，你试图用你所拥有的一切说服我。为什么每个人都害怕失去？